大家好，我是盲人爵士鼓手沈嘉瑞，我要演奏的乐器是钢琴。那为大家带来的曲目是《温柔》，希望大家会喜欢，请多指教，谢谢。这部影片就先到这边，那也祝福大家健健康康、平平安安。请大家记得帮我订阅、按赞及分享，并且开启小铃铛。期待下次的影片再见咯，谢谢大家，拜拜。